众所周知，日本作为美国恶华的急先锋，一直在找机会，想在我国领土岛屿上搞事情。最近，日本又在炒作美军曾在今年2月份在钓鱼岛附近区域组织了物资空投训练，而且日本防卫大臣还在自民党议员会议上对中方在钓鱼岛周边活动表态称，日本绝不允许中国正以不起眼的方式一步步进行侵略。但我们都知道，钓鱼岛是我国固有领土，我们在此区域进行相关活动无可厚非。日本的行为很显然是对我国公然挑衅，对此，我国也做出了强力回应。在日本发表挑衅言论的当天，我国外交部就对日本提出了严正交涉，批评日本说的话简直就是无稽之谈。钓鱼岛是我国固有领土，日本应该停止一切非分幻想，否则将为其承担后果。不过，对于我国外交上的抗议，故意找茬的日本显然是听不进去的。所以，正如普京所说，1000次、10000次的抗议都不及轰炸机扇动一次翅膀。我国外交表态必须要结合实际行动，才能发挥最大作用。因此，在日本不听我国善意警告后，我国只能采取他们能听懂的方式，来教他们如何处理邻里关系。据日本防卫省近日公布的消息称，中国海军的辽宁舰航母打击群在4月26号下午7点左右，被日本海上自卫队在宫古岛以南约160公里的海域发现。据悉，包括辽宁舰在内的6艘军舰在穿过宫古海峡以后，向西太平洋驶去。并且值得一提的是，在此前一天，我国海警2301舰艇编队也在钓鱼岛领海内巡航。另外，在4月27号上午，辽宁舰上还起飞了一架直18预警直升机，从位于钓鱼岛最东端的赤尾屿东北约50公里处飞往100公里处。随后，日本自卫队紧急起飞战机应对。我们也可以看到，中国这次外交上提出严正交涉，再加上辽宁号航母编队出现在日本家门口，以及起飞舰载预警直升机直逼钓鱼岛附近海域，与在该海域执行维权任务的海警船只进行互动。这些操作形成了一套漂亮的组合拳，狠狠地打在了日本身上。最后，我们想说，中国一直都很低调，也从来不会主动惹事，但是日本却一再地对我国内政指手画脚，甚至还联合美国在我们面前耀武扬威，这显然已经触碰到了我国底线。因此，中国也不再低调，选择主动亮剑。正所谓能战方能止战，以后我国还是应该适当的秀一秀肌肉，让世人知道中国不惹事，但也不怕事。惹怒中国必定要付出代价，而日本的反华行为该消停一下了。据印度防务网站在最近的消息显示，印度陆军已经决定再次向中印边境地区部署6个装甲团，而这些装甲团的装备将会对外进行采购，按照计划将会采购350辆轻型坦克。然而在当前印度局势下，印度陆军贸然采购装备，并将中印边境问题再一次升温，这在外界看来无疑是一种树立一个敌人转移国内矛盾的策略，而这种盲目行为也让本就敏感的中印边境局势突变。虽然印度陆军没有明确透露这350辆轻型坦克具体是哪款装备，但是有相关人士透露，印度此次采购的是轻型坦克，大约25吨，主要用于山地作战，拥有高机动性，主要就是用于应对中国的150型坦。而且该坦克将会支持多用途弹药系统，拥有一定的反坦克能力，而且具有出色的夜间作战能力。虽然具体是由哪家制造商提供装备，但是印度陆军一直喜欢夸大其词来塑造自己拥有的明智的军购订单。这次印度陆军口中的新型轻型坦克能力上可能要打不少折扣了。需要注意的是，虽然印度陆军的装备不会有太大的改善，但是印度想向中国撂出獠牙的决心却是很坚定的。此次印度国内疫情崩盘，以新德里的治理能力，相当长的时间里基本都没有任何办法有效控制，而这一情况势必会造成国内的大规模动荡。想要稳定国内局势，一个明确的敌人就必须要树立起来。中国显然是一个长期印度国内舆论中最典型的目标，而事实上，印度却确实在这么做。在4月29号，印度军方就在公开会议中以极端挑衅的方式公开篡改中印边境一系列情况，扭曲此前妄图破坏我国主权领土完整的行为。我国国防部也在第一时间表态，希望印度珍惜当前的和平局势。有分析人士指出，中国在近期不计前嫌地援助印度疫情，甚至在印度被西方国家抛弃的情况下，向印度出售大量制氧机等重要产品。印度国内还未平定，印度却要用钱买武器对付中国，这让很多国人十分愤怒且难以理解。但实际上，印度的所谓传统文化里，其实根本就没有感恩的概念，就如同印度国内存在的种姓制度，低种姓的人却从不反抗。
因为在印度人眼里，他人的善意是上天注定的，是理所当然的，而印度人被虐杀、杀戮也同样是默默接受，是注定的。因此，中国多次尝试向印度表达善意，但印度人从来不领情，因为他们会理所当然地认为这是合理的、应该的。而英国、美国等西方国家对待印度的残忍和暴虐，就会自动让印度人理解成为被欺负是理所当然的。这种印度特色的文化观念，英国人在殖民时期可是下了大功夫的。用《资治通鉴》中唐太宗李世民的一句话来说：“夷狄禽兽也，畏威而不怀德。”这段时间，印度疫情像一颗炸弹一样，在全球炸锅，引起了世界各国广泛关注。截止4月29日下午2点，印度累计确诊已经超过1800万，并且在过去的几天里，印度每日新增均突破30万，累计死亡已经达到20余万人。在这个关键时刻，印度将目光投向了美国等盟友们。据印度媒体报道，美国纽约援助300多台制氧机给印度，并且在当地时间4月25日，印度航空公司的 A102 已经从纽约国际机场出发，于4月26日中午将300多台制氧机运送到德里。同时，美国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还与印度现任国家安全顾问多瓦尔通了电话，重申了美国与印度应该团结一致来应对此次严重的新冠疫情，而且美国还承诺将向印度提供印度疫苗所需的原材料。有意思的是，美国总统拜登随后也表示，之前印度曾向美国申请援助，所以我们决定在印度需要的时候提供帮助。但我们都知道，美国并不是主动想要帮助印度的。实际上，在此之前，美国还直接拒绝了印度希望美国解除对印度疫苗原材料的出口禁令，并且还以美国优先，婉拒向印度提供疫苗援助。现在之所以转变态度，完全是迫于外界舆论以及印度国内反美情绪高涨。但尽管如此，对于美国姗姗来迟的援助，印媒却仍然表示非常开心，不仅大肆赞扬了美国的援助，甚至还发表文章称，在莫迪和拜登的领导下，印度和美国之间一切都很好。然而，在中国首批800台制氧机抵达印度之时，印媒不仅没有感谢，还仍然叫嚣不需要中国的氧气。我们虽然很想佩服一下印度的骨气，但是现实却又不允许。据我国驻印度大使苏卫东发布推特表示，目前中国已经收到印度至少25000台制氧机订单，中国供应商正加班生产以满足需求，并且已经按计划部署了运送医疗物资的货机，中国海关也将为相关手续提供便利。对此，我们必须要为中国的执行力点赞。但是印度媒体却对中国厂商加班处理2.5万台制氧机订单只字不提。最后我们想说，虽然因为去年的那场边境冲突，很多国人都对援助印度抱有复杂的情绪，但是在疫情之下，没有哪个国家能独善其身。我国援助印度是出于长远发展考虑，毕竟如果印度的疫情一日不能得到控制，全球的抗疫战线就会永无宁日。同时，我们也奉劝印度政府要清醒一点，别再辜负他国善意，将13亿无辜民众推向深渊。